我咳嗽的声音都变了。你们还以为我只是普通感冒，当我咳嗽的声音有些像犬吠，甚至有点喘不过气来，还有声音嘶哑，发出类似嘶嘶或像拉锯子一样的声音。吸气时，锁骨上窝、胸骨上窝以及上腹部凹陷，这很有可能是急性喉炎。发病的时候会让我的喉头水肿充血，堵住呼吸道，造成窒息，所以它也被称为儿科急诊里面致死率比较高的一种疾病。它是由于病毒和细菌感染造成的，往往发生在你们最容易忽视的夜间。所以，如果我发生以上的症状，你们一定要把我及时送到医院，不要觉得不严重，等到早上，这很有可能错过最佳时间。爸爸妈妈一定要重视起来，听到没？